胃食道逆流基本上就两个因素嘛，胃酸过多，对，你的贲门的这个括约肌太松弛。那它怎么样？它会越来越松？缺乏运动。贲门可以动吗？那边也可以运动，现在的运动量不够，你的肺活量不够，它这个贲门就它的下括约肌就会。今天下午6点，超市实在有健康。